新闻焦点还要继续带您来关心的是，错把21万的消费券当作私房钱，如今呢，白花花的钞票全部变成废纸，这怎么回事呢？这是呢，新竹市这位王姓妇人，她希望财政部帮她拿回现金，而财政部呢，原本想要放宽政策来帮助这位妇人，没想到这个举动呢，却是引发了大批的网友的反弹质疑哦，难道过期的发票也可以换吗？拿出一叠又一叠消费券，老妇人很无奈，因为一时的疏忽，这些消费券通通变成一堆废纸，无法兑现。这个是政府发的，等于是现金保障。嗯，你放心啦，一定没有什么问题。嗯，错把价值高达21万的消费券当作私房钱收藏，等到发现不对劲，妇人赶紧求救政府。我们是老人家，记忆力没有那么好，你知道吗？财政部原本想放宽政策帮助老妇人，没想到却涌入大批民众抗议电话，网友反应更是一面倒。有民众不平表示，如果你们敢让他去兑领，我就要告你们。更有网友质疑，难道过期的发票也可以兑换吗？哭一哭就有用吗？财政部考量公平正义，最后发函通知无法兑现。以后他如果再发的话，当然我不敢了，怕死我都不敢了，但是怕死我都不敢再用了。得知结果后，妇人直说再也不敢领政府发的消费券，本以为政府会还他公道，现在气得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。中央新闻何孟谦、高佩蓉新竹采访报道。